妈妈控制欲强，喜欢让我无条件服从她。爸爸重男轻女，最喜欢的事就是吹牛和贬低我。我生活在这样的家庭里，只感受到无尽的窒息。高考是我唯一改变人生的机会，可还没出成绩，我爸就到处吹牛我可以上清北，妈妈更是强迫我一定要把志愿填成离家近的大专。可我已经受够了这10多年的压榨，这次我要逃离这个家，活出自己的人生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我叫唐露，我重生了，重生在高考完的第2天。上一世，我满怀期待，只等着高考结束，逃离这个家。可这一切都毁了。妈妈见我报的学校离家太远，不与我商量，把我的志愿改成大专，只因这所学校离家近。我哭过闹过，家里人只说我不懂事，让我咽下这口气。好，我真的咽气了。我早已受不了这个家，改变我人生的机会就这样没了。我毫不犹豫地选择跳楼，重来一世。我的愿望很简单，逃离这个家。重生后，我依然有些后怕。这一次，我一定要好好把握机会。早上吃过饭后，我去洗碗，爸爸照常问我，考得怎么样？不怎么样，那就好，考得好就行。你说什么？平时我的成绩一直在班上前几，爸爸妈妈从来不关心我的学习，考得好就是他们炫耀的资本，考得不好就会被他们在外面辱骂。我这话过于实诚，爸爸一时没反应过来，等他回过神来，嘴里的脏话止不住了。小兔崽子，老子平时供你吃供你住，你就这么孝顺我？你就是个蠢蛋，还指望你以后养我？早知道当初就生个儿子，你这个赔钱货！这些话我早就听腻了，每次爸爸一生气，都会拿这些话来骂我。我没理他，把碗丢到一旁，自顾自地回到房间里，锁门，戴耳塞，世界一下就安静了。接下来，爸爸会满世界地宣告我只能考上专科，说我辜负了他的细心栽培。是的，我的一句考得不好，他就会把我定义为只能考上专科，全方面地否定我。果不其然，我和爸爸买菜回来的路上，遇到几个邻居，爸爸就拉着他们聊了起来，话题逐渐转移到我身上。露露不是刚考完吗？考得怎么样呀？还不等我说话，爸爸就扯着嗓子喊道：不怎么样，这丫头片子，心都不知道跑哪去了。我看她就只能读专科了。旁边的叔叔阿姨很尴尬，劝道：不会吧，露露平时成绩这么好，怎么都不会读专科的？老唐啊，你就不要瞎操心了。爸爸连连摇头，跟你们都说了，养女儿就是赔钱货，一个考试都考不好，以后能干什么？我可不指望她给我养老。见爸爸还要往继续说下去，叔叔阿姨索性也闭了嘴，他们带有一丝同情的目光看向我。我一直是在这样的环境下长大的，旁人都夸我懂事能干，到了爸爸妈妈嘴里，我就是赔钱货，不会尊重他们。上一世的我就是这样忍着，可这次我不打算忍了，用魔法打败魔法。哎呦，叔叔阿姨，你们不知道吧？爸爸今天这么说话，其实是他工作太累了，见我被骂了还关心他。爸爸有些得意，你还算懂事。爸爸最近做生意又失败了，这次赔了好几万呢，他自然是烦，对我发脾气很正常。我呀，做女儿的又怎么好跟他计较呢？你，爸爸一向好面子，在外面的人设都是成功人士，生意兴隆，家庭美满。他在外面从来不会说自己的不是。我说话如此阴阳怪气，爸爸的怒火又上升。叔叔阿姨也适时地劝道：老唐啊，
做生意哪有不失败的时候呢？生意上的事就不要牵扯到孩子身上。露露也不容易，孩子没考好，多鼓励他嘛，不要冲孩子发脾气。阿姨们轮流劝着爸爸，爸爸在外人面前伪装得很好，他耐心地听着他们说话，目光看向我，眼睛里满是愤怒。回到家，又是一场腥风血雨等着我。爸爸回到家，门刚关上，我就感觉身后有一阵风，我猛地向旁边闪去，爸爸的巴掌落空。你还敢躲？你怎么什么事都往外讲？是你喜欢把我的事跟别人说，我学你爸了，见我顶嘴。爸爸的怒意更盛，撸起袖子朝我走来。我不慌不忙地走到厨房，拿起菜刀，死死地盯着爸爸。爸爸不以为然，拿个刀吓唬谁呢？死丫头！说完，他仍然往前走。我可没有吓唬他，我是来真的。我闭着眼睛，手起刀落，用力地朝前面砍。爸爸被吓到了，他没想到我来真的，我丝毫没有避让。要不是他躲得快，手上就该有一道流血的口子了。你真是疯了，亲爸都敢砍，我就是疯了。你下次再敢在别人面前说我坏话，我就往你头上砍，大不了我们一起下地狱。爸爸还不信，还想抢走菜刀。我大声尖叫，手不停地往前挥舞，嘴里还念叨着，敢来欺负我，我就砍死你，砍死你。爸爸被吓跑了，他几乎是连滚带爬地跑走了。原来发疯这么管用，早知道上一世我就早点发疯。这一个下午，我过得安静又自在。晚上妈妈回到家吃饭时，她时刻注意着我的动向，估计爸爸也和她说了下午的事。她不愿相信平常那个乖巧的女儿会是爸爸口中的疯子。思来想去，她开口道：露露，跟你爸道个歉，你不应该这样对他。我笑出了声，笑声越来越大。我反问妈妈：凭什么？妈妈没回答我的问题，而是制止我：别笑了，你笑得很瘆人，你这样出去会把别人吓死的。她还是像之前一样贬低我。爸爸和妈妈的共同点在于，他们不会直接回答我的问题，而是先将我骂一顿。不管我问的问题是什么，最后的答案仍然是我没用。还有，这本来就是你的不对，好端端的，你拿刀吓你爸，叫你道个歉是应该的。我没有吓他。话音刚落，妈妈愣住了，随后反应过来，气得摔了筷子。你再说一遍，我们辛辛苦苦的把你养大，你竟然想砍我们？你翅膀硬了，以为高考完就自由了，我们就不能管你了是吧？我告诉你，做梦！我没理会妈妈的吼叫，她在那里滔滔不绝地骂我没良心。我实在没耐心听下去，问道：你还吃不吃？被你这么一说，我都倒胃口，这饭你自己吃吧。我迅速回到房间，不理会妈妈在外面的叫骂。跟他们说完这些话后，我人都轻松了不少。果然，有什么事不能憋在心里。成绩很快就出来了，和上一世一样，我可以上985。爸爸妈妈照常来问我的成绩，我如实说了。妈妈松了口气，她有些欣慰，还好你没说谎。我提前问了你们班主任，是什么样的分数就要如实说，不要撒谎，撒谎不好。还不等妈妈说完，爸爸便插上话：你呀，还是不行。你们班主任说你考了年级第3，你是不是在学校玩去了？连个第1都没考到。我把手上的东西往桌上一拍：你个老登，你怎么不去考第3？你以为高考这么容易呀？用嘴去考试，那你肯定是第1。我甘拜下风。爸爸被吓得一哆嗦，有些发怵。他害怕我像之前那样拿刀来砍他，还是闭上了嘴。妈妈本想再说我几句，可她又有别的事要说，只能硬生生地憋下去。你填哪个学校？你觉得我应该填哪个？这一次，
我直接把选择权交给妈妈，看看她是否和上一世的选择一样。妈妈语气有些强硬，我觉得你就报一个离家近的学校，就在本市，市里的大学只有2所，一个是大专，另一个是二本。上一世，因为我没有和他提前商量，私自报名，妈妈为了给我一个教训，直接选了大专。妈妈老早就做好了打算，她怕我到外地上了大学，就会想逃离他们，她也不好控制我，所以她是在逼我做出选择。爸，你的意见呢？爸爸摇头，双手一摊，我又不懂这些，你问我干什么？只要不是关乎他的事，爸爸总会装傻充愣。事情做得好就是他的功劳，不好就会怪到我们头上。行，我等会儿就填。我同意的有些快，以至于妈妈都没反应过来。她以为像这样的大事，我至少会提出自己的意见，她都做好了与我争辩的打算，被我一句话给打发了。妈妈不相信，又问道：真的决定好了？我似笑非笑地看着他，不是你让我填这所学校的吗？你后悔了？没有没有，这个学校好。妈妈害怕我会反悔，跟着我到电脑前，亲自盯着我填好学校，看见我填好后，才松了口气。这才是妈妈的好女儿。妈妈欣慰地摸着我的头，便出去了。我冷笑着，将密码改掉了。离填报志愿结束还有7天，只要在最后一刻填好我想去的学校，我就能逃离这个家了。爸爸妈妈比我想象中的还要着急，他们迫不及待地给我办了升学宴，邀请亲朋好友来参加，甚至于街坊邻居也来凑热闹。当天，爸爸妈妈包下了酒店的1层楼，目的也只是为了炫耀我考了这么高的分数。可我一想到他们让我填报的志愿会在这么多人面前说出来，我都忍不住想看好戏了。来的人纷纷向爸爸庆祝：老唐，恭喜啊，露露这次真不错，能考出这么高的分数，你以后可有福了。哪有哪有，他呀，以后不给我添乱才是。爸爸笑着把他们迎进去，安排好座位后，又去和其他人说话。亲戚和邻居们把妈妈围住，夸赞的同时又在打听我上了哪所大学。妈妈骄傲道：就在本地的大学。此话一出，原本热闹的人群像是按下静音键一般安静。有个上了大学的姐姐问道：露露考这么高，985没问题的。我记得本地的学校是二本和专科呀。其他人一听也觉得不对劲，纷纷问道：是啊，刘梅，露露这个成绩可以上个更好的大学吧？妈妈不屑一顾，她一个丫头片子，跑这么远读书，谁知道会背着我干什么事？不会呀，露露这么乖，你应该相信她。这句话不知怎么就触碰到妈妈的逆鳞，她冲着说这话的人吼道：你懂什么？她要是在外面鬼混怎么办？你能担当起责任吗？我不把她放在眼皮子底下盯着，她要是走了怎么办？妈妈一连串的发问，把旁边的人说的都愣住了。可说这话的人是我的姑姑，她一直不满意爸爸妈妈对我的教育方式，眼下对妈妈这种做法更是不满意。姑姑直接问道：所以这是你让露露填这所学校的理由吗？人家能考上985，你把她引到二本，你这是害她。妈妈皱眉，她拿出一贯的作风，大声嚷嚷：唐柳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这个当妈的能害了她不成？我告诉你，你这是在挑拨离间。我想让我女儿读什么学校，她必须得读，用得着你管吗？姑姑之前劝过妈妈，妈妈也是拿这话对回去。渐渐的，姑姑也不愿再和妈妈说话，只会单独的叮嘱我不要被妈妈洗脑。见着姑姑不愿理她，妈妈起了劲，还想再骂几句，被旁边的人劝住：
好了好了，这是办喜事呢，不要把气氛弄得这么僵硬，都少说几句吧。大家都在劝和，我悄悄地把姑姑拉到一旁。姑姑恨铁不成钢地看着我，用手戳着我的脑袋：“你怎么回事啊？你妈这么无理的要求你都同意，那可是关乎到你的未来呀。”她看我不说话，语气也软了下来：“露露，我知道你妈妈平时对你管得很严，她想让你按照她规划好的路径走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这是你的人生，你有自己的路要走。你妈妈这样做会害你一辈子的。”我的心涌入一股热流，我宽慰姑姑：“没事的，我有分寸。关注我，每天更新精彩故事。”听到我信誓旦旦的话语，姑姑悬着的心放了一半。你有分寸就行，露露，你别怪姑姑说话直。你爸妈这样，不考个好一点的大学，你是摆脱不了他们的。有了我的保证，姑姑才放心离开。她不愿与爸爸妈妈多说一句话，让我跟他们打声招呼，便走了。妈妈仍在那里宣扬她的育儿观念，只不过旁人都不愿听，只在旁边应和几句。反观爸爸，他两耳不闻窗外事，一心和他的狐朋狗友吹牛。要我说呀，生女儿就是不好。你看看，考得好，怕她到外地学校，随便找个理由就不回来了，再嫁个人。你这女儿就算是白养了，还是儿子好啊。你这女儿也不错呀，挺争气的。爸爸摇头，有些气愤道：“我都不想说他了，胆大包天。或许是想到那天我用刀来吓他，爸爸一肚子的火，偏偏这事还不能说出来，不然就丢了他的面子。”我看着这两人的嘴一直在那里叭叭叭的，更加坚定了我要逃离的念头。妈妈生性多疑，如果不把确凿的证据甩在他脸上，他根本不会相信我会留在这。升学宴办完，妈妈就问录取通知书怎么还没到。面对他狐疑的眼神，我淡淡道：“这是按照流程来的，统一发放，不是谁的分数高就先把通知书给你。”我一本正经的胡说。妈妈将信将疑，没有再追问。可是妈妈，通知书什么时候到？那就要问问给我定制通知书的商家了。我知道妈妈会怀疑，所以我早早的就联系好商家，让他帮忙整一个通知书。妈妈拿到通知书，任凭他怎么想，也不会料到他那乖巧的女儿会拿个假通知书来哄骗他。妈妈在家安稳地等着通知书，而我又要谋算起另一件事了。对于爸爸妈妈之间的感情，我并没有觉得他们有多恩爱，相反，从我出生那年开始，他们之间的矛盾越来越深。爸爸重男轻女，见我是个女孩，他内心不满，但念在我还小，他对我的态度还算不错。可过了好几年，妈妈的肚子不见动静，奶奶很着急，什么土方子都给妈妈试。妈妈一开始还愿意陪着奶奶折腾，可时间久了，奶奶弄来的方子越来越古怪，妈妈就不愿再试。渐渐的，两人之间的矛盾越来越大。爸爸这时候也来和稀泥，一个劲地指责妈妈：“你这个没用的女人，我们老唐家的香火要是在我这断了，我就跟你没完。”又过了一年，妈妈的肚子还没动静。在这一年里，妈妈对爸爸的怨恨很深。又在一次激烈的争吵后，妈妈把爸爸拉去一起做检查，结果出来了，并不是妈妈的身体有问题，而是爸爸有弱精症。当初有了我已经算是奇迹。这些年，爸爸不注重身体，精子的质量很差，所以现在很难怀孕。检查结果一出，家里人都沉默了。原来不行的是爸爸，奶奶一下就止住了嘴，再也没有了往日的嚣张跋扈。她一改往常的态度，好吃的好喝的伺候着妈妈，生怕妈妈会和爸爸离婚。而爸爸
也沉默了许久。他不死心，跑了好几个医院做检查，结果都是一样的。爸爸接受了这个现实，因为这件事，他和妈妈之间的氛围很微妙。爸爸依旧是看不上我，妈妈又像是憋了一口气一般，从小逼迫我学习，只为向爸爸证明我不比任何人差。直到我跳楼而死，小三找上门，妈妈才知道爸爸出轨了。当时我的魂魄并没有马上消散，而是停在半空中，看他们争吵。小三叫肖梦，他和爸爸5年前就搞在一起了，他还有个儿子叫肖凯。肖梦领着儿子直接上门，家里还在处理丧事，每个人都面露苦色。妈妈根本没有精力招待客人，见有人来了，也只是简单的打声招呼。谁知肖梦大大咧咧地坐在沙发上，大声地喊道：“你该滚出去了，这个家现在是我的了。”妈妈没反应过来，问他是谁。肖梦把肖凯拉到身前，介绍道：“你现在可以当作他是唐广的儿子了。你女儿死了，这个家不就是我儿子的了？”一时间场面很混乱，妈妈压抑不住怒火，冲上前和肖梦打起来了。肖凯在旁边嚎啕大哭，亲戚们一边劝着，一边给爸爸打电话。爸爸回到家，妈妈和肖梦早已被拉开，两人坐在一旁不说话。肖凯哭丧着脸叫道：“爸爸，闭嘴！谁允许你喊的？”妈妈忍不住，她抹了把眼泪：“唐广，我自认为我没有做过对不起你的事，你是怎么对我的？自己的亲生女儿不去疼，你跑去给一个没有血缘关系的孩子当爸爸，你贱不贱啊？可怜我的露露啊，尸骨未寒，小三就找上门欺负我呀！”妈妈边哭边痛骂爸爸。我冷冷地看着这一幕，心里只感到讽刺。原来我无论怎么做，爸爸都不会正眼看我。自己的亲生女儿竟比不上没有血缘的儿子。爸爸义正言辞道：“露露都是被你逼的，要不是你老管着她，她能跳楼吗？你怎么有脸说我？你平时对她不管不问，死了在这里虚情假意，你还敢出轨？你简直是不要脸！”爸爸似乎不想再与妈妈争辩，他直截了当：“刘梅，我直接跟你说了吧，露露现在已经走了，人死不能复生。凯凯是我看着长大了，我已经和他有了感情，我不能置他于不顾，所以你说这么多，就是想让我和你离婚？”妈妈已经冷静下来，她冷眼看着爸爸，爸爸点头，再添了一把火：“我们之间已经没有感情了，何必再苦苦纠缠呢？滚！你们都给我滚！”妈妈拿着扫把，动作利索地将3人赶了出去。关上门后，爸爸还在外面喊着：“你要是想清楚了，就给我打电话。”妈妈听不进去任何话，她抱着我的遗照，眼泪不断地流，声音压抑，整个人蜷缩成一团。我不知我现在是什么感觉。我走到妈妈身旁，想要安慰她，却发现我也不知怎么和妈妈说话。我们之间怎么会变成这样呢？妈妈，如果当初知道是这个结局，你的控制欲还会这么强吗？我知道那对母子住在哪里，我也知道每个星期天爸爸都会过去陪他们。我在小区门口蹲点，从早上8点蹲到10点，我终于看到他们出来了。爸爸一手牵着肖梦，一手牵着肖凯，肖凯在一旁兴奋地说着什么，爸爸则是宠溺地看着他。这一幕多像幸福的一家3口啊！我讽刺地看着他们，手上的动作没停，拍了好几张高清的照片后才回家。我匿名将这些照片发给了妈妈，妈妈几乎是秒回：“你是谁？你怎么拍到这些照片的？”见我不理他，妈妈密密麻麻地发了一大堆消息。我不想看这么多，直接回：“你不用管我是谁，
我看不惯小三，这个小三叫肖梦。你老公看样子出轨很长时间了，你是什么打算？妈妈没再回复我的消息了。我知道她已经去规划了，我也打算看完这场好戏再离开。当天晚上，爸爸照例没回来，妈妈铁青着脸，一句话也不说。我故意问道：“怎么了妈？”妈妈摔了筷子，指着我大骂：“你这个没用的东西，跟你爸一个货色！我对你们这么好，你们呢？你爸这个没良心的，竟然敢这样对我！”妈妈一个劲的在那说到最后也累了。这个饭我是吃不下去了，这个家我也待不下去了。妈妈说完就走了，留给我的只有关门的声音和一堆碗筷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外面就吵吵闹闹的。我出门一看，家里的亲戚都来了。人群中最为显眼的，当属妈妈和奶奶。见我来了，姑姑把我拉到一旁，却又不知怎么和我说。妈妈一大早就把亲戚喊来，将那些照片给他们看，让他们来评评理。于是爸爸大早上回来，就看见家里的亲戚坐在沙发上，指责他的不是。爸爸也知道事情已经败露了，灰头土脸地接受大家的指责。正当大家准备劝和时，奶奶不知从哪里得来的消息，也跑了过来。第一件事就是护住他的儿子。你们都在干什么？两夫妻吵架跟你们有什么关系？妈妈冷笑一声：“我可没和他吵架，是你儿子出轨了。”奶奶张口就想否认，直到妈妈把证据甩到他脸上，他才消停下来。随后奶奶更为嚣张：“谁让你没给我们家生个儿子，生个赔钱货？我儿子在外面找人是正常的，我们老唐家不能绝后。”妈妈真是被气笑了，她的嗓音也突然拔高：“我没给你们家生出儿子，怪谁？还不是你儿子不行，生不出孩子，还敢赖在我身上！”见妈妈在外人面前说出家里的秘密，奶奶气得上去挠妈妈的脸。亲戚们被这个消息砸晕了头，半天没缓过神来。还是姑姑拉开了奶奶，她问妈妈：“所以你们现在怎么办？离婚？离就离，你离开我儿子什么都不是。”奶奶帮爸爸做了决定，她扭头看见我，说道：“这个赔钱货你就带走，以后每个月给他爸打点钱就行。”我冷笑一声：“看不上我又要我给你钱，我看是给你脸给太多了。”奶奶脸色铁青，还想再骂几句，却被妈妈打断：“够了，是你儿子出轨，你最好满足我的需求，不要让我起诉你。”这句话才让奶奶消停住。妈妈把一众亲戚都赶走，收拾好自己的东西后，对爸爸说道：“明天上午就去民政局，你最好不让我等。你放心，我绝对会是第一个去的。”两人到最后还要拌嘴，妈妈转身就走了。爸爸和奶奶一起去了肖梦家，就只留我一个人在家里。他们好像忘记我的存在。当天晚上，当我正想买票去学校时，妈妈过来了。我们就像是心有灵犀一般，她似乎猜到了我的想法。我和你爸离婚，你跟我谁也不跟，我已经成年了。妈妈当即反对：“不行，你是我的女儿，不跟我你想干什么？”那种深深的无力感又涌上心头。我问道：“妈，你不觉得你从小到大管我管得太多了吗？”我想到高考前夕，妈妈不知从哪里看到的消息，说在家备考比学校好，学校里容易分心。我反抗过，妈妈却固执地认为我在学校学坏了，更加深了在家备考的想法。于是我就开始了一段生不如死的日子。妈妈把我锁在房间里，让我断绝一切外界联系。我出房间只有一件事，就是上厕所。饭都是妈妈端过来送给我吃。我和妈妈提过可以让我适当的出去放松，遭到了她强烈反对。
你就不能等考完了再玩吗？你不玩会死啊！我没玩，我就是想休息一下。你现在休息，那你高考的时候怎么办？我是为了你好，你不能受任何事影响。一句话便把我堵得无话可说。我认命了，在家里没日没夜地学着。本以为这就是我妈的极限，我还是高估了她。我对牛奶过敏，小时候妈妈不信邪，逼我喝了几口后，我全身起了红疹，送去医院，被医生骂后，妈妈才没有喂我喝牛奶。这些年，我也一直在提防着她。我万万没想到，妈妈会在这种紧要关头给我喝牛奶。不知道妈妈从哪里看到的消息，说牛奶可以增强体质，说要买1箱给我喝。妈，我牛奶过敏，不能喝。你那是小时候过敏，长大了还能过敏。我不想搭理她，就没说话。晚上写题时，妈妈端来了一杯咖啡，让我喝下去。我想到她之前说过让我喝牛奶，我就随口问道：“这里面没有加牛奶吧？”妈妈摇头，若无其事地走出去。我喝了几口，感觉不对劲，这咖啡里面怎么有奶味？我想找镜子看脸上有没有起红疹，却忘了房间里的镜子早已被妈妈没收。我感觉呼吸不上来，凭借着最后一丝力气，我打开房门，叫了声妈。在高考前夕，我进了医院，在医院没待多久，就被我妈强行带回家考试，所幸没影响到考试。可这件事让我意识到，我再不离开她，我会被她逼死的。我管你什么了，我那是为你好。妈妈根本听不进去我的话，她固执地认为她所做的一切都是为我好。妈，我累了，想休息了。听到我这样说，妈妈愣住了，半天时间没说话。她最后对我说：“累了就好好休息，过几天我再来接你。”这正符合我心意。我连夜买票，一个人收拾行李去了学校。临走前，我给他们留下纸条：“亲爱的爸爸妈妈，当你们看到这一封信时，我已经走了，不用问我去哪。这样的结局对我们来说才是最好的。以后你们的生活费我也会打到你们卡上。勿念。”当我走在校园里，我才感觉自己是重获新生。以后的路我就要自己走了。我只把这件事告诉了姑姑，让她帮忙盯着我妈。起初，妈妈以为我是在闹脾气，加上和爸爸闹离婚这件事，让她没有精力管我。等到我有大半个月没给她发消息时，她才慌了。妈妈疯狂地给我发消息，我都没有回她。她又去爸爸那找我，爸爸只冷冷地说了一句：“她是你的女儿，不是我的。”妈妈气得扇了她一巴掌，然后继续打听着我的下落。你妈还去你当时填的学校找你，发现你根本没填这所学校。姑姑，你能帮我带句话给妈妈吗？你说，妈妈，我和你已经自由了，你不用向谁证明什么。从此以后，你可以做自己，不必再受人拘束。离开学还早，我找了包吃包住的兼职，每天计算着怎样存钱。姑姑却给我带来了几个消息。你妈妈当时听完这话后就没出声，接连几天都没找你。然后她给我发了消息，让我好好照顾你，她要去开始新的生活了。我看她朋友圈好像是去了一个临海的城市。临海的城市，妈妈之前确实和我说过，要我好好读书，带她去海边玩。那另外一个消息呢？姑姑沉默了一会，才说，就是你爸爸他被人给抛弃了。姑姑说得很委婉，似乎觉得丢脸。他和你妈妈离婚是因为出轨，所以你妈妈要求他净身出户。你爸爸手上没钱，可肖梦以为他有，花钱一直大手大脚的。前几天两人因为这事吵了一架，你爸爸就说漏了嘴，结果第二天肖梦就带着他儿子跑了，还把你爸爸身上最后一点钱也卷跑了。
我唏嘘不已，这就是他要追求的。姑姑语气冷下来，她有些生气地说道：“你奶奶就一直把注意打到我这，想让我给唐广钱。我没搭理他后，他们就来打听你的下落，我气得把他们都删了。姑，那种家庭你还是早点划清界限吧，不然你很累的。我很佩服你，真的。”我笑了笑，看了眼窗外。姑，我现在虽然很累，但我很开心，我很开心。我逃离了束缚我的地方，我可以自由地翱翔于天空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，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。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